Hello, can you take me to the airport? 我说普通话，听不懂。不好意思，莫迪，拉我去那个机场。去机场要50啊。行，媳妇快一点，我赶时间。好。到了，老板。哦，机场在哪里啊？在里面啊。哦，你进去就看到了。啊，谢谢莫迪。好。